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美国新罕布夏州近日发生一起不寻常的案件，一名男子躲在拖车屋内，结果被警犬搜出，拒捕的他竟咬了警犬的头，但是警犬根本没有受到影响，马上反咬这名男子，事后男子被警方以电击枪制服，当场逮捕。根据福斯新闻网 FOX News 报道，全案发生在新罕布夏州的波斯科恩 Boscombe。 警方上周日21日接获报案，到场处理枪击案，逮捕了三名嫌犯，但还有一人拒捕，藏匿在拖车房内。由于拒捕男子疑似藏在一堆衣物下，警方找来警犬费陀 Vader 协助，男子没多久就被发现，剧烈反抗的他竟直接张开血盆大口，朝费陀的头直接咬了下去。当地警员基拉里 Jason Killery 说，嫌犯成功咬了狗一口，但效果似乎一点也不显著。他从来没听说过有人会去咬警犬，如果你和一只警犬比互咬，你将会落败，因为他们很擅长咬人。事后该名男子被警方以电击枪制服，并被带回警局讯问，枪击案还在进一步调查中，男子也面临拒捕、攻击警犬、袭击警员等多项指控。新罕布夏州警犬协会表示，费陀没有大碍，在经过简单治疗后已重回工作岗位了。